你好，我是新来的留学生，想办理一张一卡通。好的，您想预存多少钱？我想先存200元。好的，办卡需要押金30元，加上预存的200元，一共是230元。这是您的卡和收据，请收好。谢谢。你好，我是新来的留学生，想办理一张一卡通。好的，您想预存多少钱？我想先存200元。好的，办卡需要押金30元，加上预存的200元，一共是230元。这是您的卡和收据，请收好。谢谢。你好，我是新来的留学生，想办理一张一卡通。好的，您想预存多少钱？我想先存200元。好的，办卡需要押金30元，加上预存的200元，一共是230元。这是您的卡和收据，请收好。谢谢。